张子凡顺势登基，李星云成为了他的最佳助力。相信很多朋友都很迷惑，为什么不是李嗣源称帝，而是张子凡？我们先看下之前的剧情，在李星云斩杀众多大臣家属的时候，张天师慕名而来，他的出现就是为了制造救人的时机。在李星云得知事情不妙后，回去一看，不良人全嘎了，众多大臣也被救走了。也就是在这里开始，张子凡开启了称帝之路，他和李星云的关系也已经揭晓。因为不良人都没死，全是在演戏。最后的彩蛋里就已经公布了，那个被杀的人就是洛小北扮演的，这演技不得拿个最佳配角奖吗？还有一点就是李星云这样做应该就是为了测试众多大臣的忠心，这两位可是手握兵权的大臣，他们在关键时刻并没有向李星云低头，李星云也是甚为满意啊，毕竟有这样忠心为大唐的能臣还是很少的。最后漠北退军，因为监过去给他们了燕云十六州，估计漠北不一定能得到，因为是靖唐之的皇帝还没有正式出马。最终李嗣源回归洛阳，本来是他打算称帝的，但是半月后张子凡却称帝了，这让人匪夷所思了。根据老杨说的，张子凡是以李嗣源之名称帝，那就是说李嗣源在这半月内惊死了嘛。根据历史来说，李嗣源是病重问变，受惊崩逝的。而在不良人中，在张子凡救走众多大臣后，是不是结合了先前的几个诸王进行了兵变呢？毕竟他们之前就想谋反了李嗣源，奈何被张子凡阻拦，现在不正是一个好时机嘛。而且老杨透露最后一集里会到一个赔了所有人六计的角色，这个人应该就是李嗣源了。